我国自古以来就有笼养鸟的传统，笼养鸟以其多样的品种和悦耳的鸣叫声，成为中国文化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笼养鸟在中国传统文化中扮演着吉祥、美好、平静的象征。然而，随着社会变迁和生态环境问题的日益凸显，如何在传承和保护这一古老文化传统的同时，合理利用笼养鸟资源，成为了一个现代社会急需探讨的议题。笼养鸟文化源远流长，积淀了丰富的历史和文化内涵。古人笼养鸟以观赏为主，繁衍出众多品种和形态各异的笼养鸟。鸟友们常常通过精心养护，培养出一群群语色艳丽、歌声悦耳的笼养鸟，成为古代贵族和文人雅士的审美享受。同时，笼养鸟也在民间普及，成为人们家庭中的一份温馨，为生活增添了乐趣和情趣。然而，随着城市化的加速和环境污染的日益恶化，野生鸟类的生存环境受到了严重威胁，一些稀有鸟类甚至濒临灭绝的边缘。笼养鸟的养殖和交易也存在一定程度的乱象，包括对野生鸟类的非法捕捉和交易、不当的养护态度等问题，这些种种都对鸟类的生存构成了威胁。因此，现代社会需要在传承和发展笼养鸟文化传统的同时，加强对笼养鸟资源的保护和管理。首先，需要建立健全的法律法规，严格打击非法捕捉和交易野生鸟类的行为。同时，鼓励人们通过推广养殖、培育技术，培养各类笼养鸟，减少对野生鸟类的依赖，切实保护自然生态环境。此外，加强对笼养鸟爱好者的科普宣传和教育，提倡人道养护，推行文明养鸟方式，增强人们保护鸟类意识和责任感。笼养鸟作为我国传统文化的一部分，其保护和发展既关乎生态环境的可持续发展，也是对丰富多彩文化传统的传承和弘扬。希望通过全社会的共同努力，我们能够实现文化传统与生态环境保护的双赢，让笼养鸟在新时代焕发出绚丽的光彩。